回到 Associate Indigo 频道。好，我们今天要读牌的主题是你心目中想的那个人为何会断联？他们目前的想法是什么？你们是否还有机会再见到面？那另外今天会有延伸阅读的单元，在延伸阅读里面我们会看这个人何时会联系你，以及我们看你的指导灵如何建议你是否该主动破冰，也就是你是否该先主动联系呢？好，那你们面前有3副牌组，你们可以用自己喜欢的方式暂停影片静心，想着这个问题，睁开眼睛之后，看哪一副牌组最吸引你，或哪一颗水晶最吸引你，那就是关于你跟你想的这个人的讯息哟。选好了吗？我们要开始解牌咯。好，选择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绿萤石，我把它放这边。然后我们会先用一张塔罗跟一张神谕看一下你跟你想的这个人之间你们目前能量场如何。另外我也会抽2张卡来看你们双方的个性，那这个环节可以对应有没有对应到你跟这个人，如果没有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好吗？首先你们俩之间的能量场的第一张牌卡是68号的 Mirror 镜子，以及皇帝牌4号的皇帝牌。选择1号牌组的朋友，这边是帮你们抽到了。我们中间这2张代表的是你和你想的这个人，你们目前之间的能量场。那这两边2张代表你们双方的个性。我是这一边应该是属于1号牌组朋友的个性，这边是属于你想的人的个性。但是如果你再听下来，有可能部分朋友你们的能量场会对调，所以大家可以再自行对应好吗？你们第一张就抽到的 Mirror 68。好，我先讲，你们之间能量场出现了皇帝牌，然后1号牌组的朋友，你的个性牌也出现了皇帝牌。那这张皇帝牌因为它是阳性能量，它代表的是男性阳性能量主控权，就是球在阳性能量的球场里，是等待阳性能量去决定他有控制权。那你又抽到了皇帝牌，所以我觉得现在大部分的朋友控制权在你的手里。我们直接看到这个皇帝手上有一个球，有没有？所以目前的控制权绝对在你的手里。68号，所以4号是一个关键数字，68加起来是14。我这边听到的是部分1号牌组的朋友，你跟你想的这个人断联了14个月，部分的人是4个月至5个月。The Mirror 镜面，直接这样看起来，你们2个双方是有镜面效应。什么叫镜面效应？我们从这边的能量场感觉是说，你们互相，你看你们2个人是互相面对面的，你们2个人的相处过程里面，会一直映照出对方的优缺点，所谓的 trigger。你们2个的相处会让对方发觉自己的真实的一面，自己的优缺点在哪里，或者是触动一些隐藏在很深处潜意识里的一些 trauma 创伤或负面的个性。很妙的是，你想的这个对方，他抽到的个性牌是隐士牌。这个隐士牌，他就是拿着灯照着这个皇帝说：“您看看你，你看看你。”好，所以基本上我觉得你跟你想的这个人，你想的这个人会一直映照出你可能觉得自己不够好的地方，觉得有点羞愧的地方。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皇帝牌很骄傲，有没有？它是一个很骄傲的能量场，很骄傲的存在，你是权威。所以你们可能会有水象跟火象在你的星盘里，因为这个是牡羊座的能量。那你的对象可能有处女座以及其他的水象星座在他的星盘里。我觉得目前断联的状态
等一下我们会用其他塔罗来看细节，但是我觉得是有一种你很骄傲，不想要行动，不想要屈就，不想要服输，所以你们现在呈现断联的状态。那这个 mirror 镜面，除了镜面效应之外，你们目前的你们两个联系的能量场有一点点的剥离，也就是有一点容易碎裂，可能是因为你们的连接基础没有说很稳固，你们有很多的恐惧，因为我这边看到一个满月，有没有照着这个镜子？月亮代表让我想到塔罗里的月亮牌，所以你们两个有很多隐晦的情绪跟想法不说，两个都不说。尤其是你想要这个对方更不会说，我等一下来解释为什么。所以我觉得有可能是因为你想要这个对方都不表达，然后你又很骄傲，你可能有表达过，但是你是看对方的态度选择要表达多少，然后可能对方的这种不表态，或者是很隐晦，或者是有点内敛的这种对你的态度，让你收回了你的热情，让你觉得我不能跟他比起来，我不能讲太多，我不能表达太多。我希望今天的读牌是不只是单就浪漫爱情关系，我希望是各种关系都可以囊括得到，所以我会尽量以各式各样除了浪漫情感关系，还有其他的，比如说柏拉图式，比如说朋友的关系或亲人的关系来讲解哈。你们现在的关系有点脆弱，很容易碎裂，因为中间你们之间有很多事情都隐晦不说，都藏在表面下，很多的恐惧，两个都不敢讲，不敢表达，他不讲你也不讲这种感觉，然后你就是有一点我现在就等你跟我表态的一个感觉，你要控制，因为你是皇帝牌，你是这个主控，你什么都要掌控在你的手里，你是权威，你是领导，你觉得大家都要听你的，你觉得尤其是这个人，你觉得他应该，有的人可能是像我刚刚讲，你已经表态过了，但是你的表态可能只有那么一丁点，然后可能你们之间的连接，你想的这个人还在思考，他还在寻找自己真正的想法，他要的是什么，他对你的感觉是什么，他在寻找一个真理。你们之间的个性一定是可能会有一点点小小的冲突的部分嘛，然后他因为你们是镜面效应，所以你们一定会有的时候，我不能说你们合不来，但是就算你们合得很来，有的时候这个人会照亮你的骄傲感跟缺点，然后他可能会有点受不了你这种太过控制欲，或有一点不太去倾听他，或去试图理解他的这种感觉。因为你想这个人是属于比较内敛的，他比较不太说，他其实是属于喜欢先躲在角落，或等一段时间观察，慢慢观察之后再表态的人。因为他还抽到了 Crocodile 鳄鱼牌，这两张牌都代表的是隐晦、观察、伺机而动的一个能量场，所以他是一个非常内敛的人，他是一个不随便表态的人。所以在关系里面，任何的关系里面，要他表态可能要很长，你们要很有耐心。但是你如果又是皇帝牌，你一定是没有什么耐心。但是我可以感觉到这个人他的所有的方向都面对着你，他其实对你很有兴趣。一个是对你有兴趣，如果是浪漫情感关系，对你有兴趣，所以他们会一直观察你。同时他们也可以当你的精神导师，可能在你的连接里面，他常常帮你照亮路，各式各样的路，就是比如说你有麻烦你会问他，他会给你解答。那或者是他这个人的存在照亮了你们之间关系的路，让你更看得清楚你们是什么样的连结。他可能会有很多的反应或说出来的话，去让你知道你们是什么样的关系，或者是知道你在这段关系里面做了哪些事情是有益处，哪些事情是没有益处的，或者是会破坏这个关系的。
他应该算是蛮有智慧的存在，然后他就是有点像你是国王嘛，皇帝，他就是你的 consultant， 他就是你的那个，就是在一个我们看电视剧什么 Game of Thrones 那些，他们不是都会有那种图书馆大学士，他就是那种这种人哈，大学士。然后皇帝有什么疑问就会去问大学士的意思。他们都向着你一个，除了一个是对你很有兴趣，很想观察你，一直在不停的观察你之外，就是目前的断联，他们也在观察你。第二个就是他们可能有的时候很讨厌你的一些个性，或者是对，如果他们有看不惯的地方，他们会像这鳄鱼一样眼睁睁盯着你，然后要一直拼命的去戳你，说你看你这边做的不对，这也有可能是你觉得他讨厌的地方，就是他们会一直去戳破你，可能泼冷水，因为这是处女座的能量嘛，他们会去照亮你的缺点，然后让你觉得很玻璃心，就是你的小小的我们皇帝的内心其实是需要人家安抚的，但是他们一直去戳你，然后让你的心碎裂一地的感觉。那他可能让你的心碎裂一地之后，你就会变成这个紧密的 oyster。你本来已经很保护自己，这个 oyster， oyster 中文怎么说 ？oyster 中文，OK， 想起来了，生蚝啊，好，就贝类生蚝。通常我们这个贝壳里面是可以产生珍珠的，里面有珍珠，然后这个皇帝牌手上又拿了一颗球，我觉得就是你的珍珠，所以你有一个很珍贵的东西，把它保护得很好。这个珍珠对你来说，每个人的状况不一样。有的人，你们的珍珠，你保护的这个珍珠是你的真心，你的真心不随便给别人，你的这种温柔或内在小孩，因为你表现出来的是要有领导力，要很一把罩，然后完全没有恐惧嘛。那可是你其实内心有一颗珍珠保护得很好，不随便给人家看到，也不随便给人家，也不随便给别人，你一定要你拿在手里去，你很想给别人，但是你要找到你值得信任的人，然后懂得照顾你的内在小孩的人，你才愿意把你的珍珠拿给他。所以你现在在等你的珍珠能不能拿给这个隐士，你愿不愿意信任别人？然后你现在就是断联的状态，就是你现在有点。你觉得被伤到了，所以你把你的贝壳关起来，不给他这颗珍珠。那也就是说，这个珍珠有的人你们是你的爱，如果这是浪漫情人关系。那如果是一般的朋友或亲人的关系，那就是你的脆弱感，你的脆弱，你的阴暗面，你真实想对他们说的话，因为你现在是不愿意示弱。你现在整个就是不愿意示弱，你怕他又把你的整个镜子就摧毁，玻璃心碎一地的感觉。那这边这张皇帝牌我觉得你很想联系，我觉得我刚刚已经讲了，就是球在你手里，而且你是其实想要对着这个人直奔过去，但是我们这个皇帝做的是木马，不是真的马。所以你一直在犹疑不定，因为这个木马纹是在原地进展，在原地摇晃，所以你一直在我要不要联络？我好想联络，我就看到一个人在家里每天在那边摇，看着电话，我要不要跟他联络？这种感觉。好，那如果我们刚刚讲的情况，也有可能是相反过来。如果你不是这个人的话，那你现在就可以知道，你想的这个人他是每天在看着电话摇晃，我不跟你联络，算了，又不跟你联络，这样OK 好。4月可能是关键不是所有朋友，但是有的朋友可能可以期待4月可能联系得到。当然我们要等一下要看延伸阅读里面我会再抽时间。好，那听到这边如果有对应到就欢迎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重新跳出去重新选副牌好吗？好，这边是帮你们抽到了为什么你们想的这个人会断联。首先放那边，这样可能才看得到。第一张是 The Moon， 这个 The Moon 很有趣，它是结合了魔术师，所以真的有你们双方可能有
双子跟处女座在你们星盘。这个月亮是恐惧，我刚刚是有说你们之间的能量场是月亮，还有就是你们之间的连接是还蛮情绪化的。如果这边又出现了月亮，就更印证说这段连接让你想的这个人感觉有点恐惧，而不愿意，因为他一直在观察你，他就只观察却不说他的对你的想法，对这段关系的想法或他的感觉。那他在观察的这个期间，这边结巴，因为太多讯息让我结巴。他的解释牌是 They're waiting for you， 然后这边出现 beauty 美女。好，首先第一个讯息，他对这段关系有恐惧。他恐惧什么？第一个，这是月亮跟太阳的结合，这段关系对他来说其实算是快乐的，他是有感觉到快乐，但是同时他也感觉到月亮的这种隐晦跟恐惧。恐惧是你们的关系的太情绪波动，你们的关系中间有很多的情绪波动，可能是你这个人有很多的情绪，很容易被就是有点情绪化的意思。那或许是这个讯息指的是你想的这个人他可能很情绪化，你们大家在自行对应。但是如果你想的人是这个隐士牌，那他应该不是属于情绪化的那个。我现在就先以你想的这个人他是就是隐士牌这一侧哈，他拿着灯照着你，观察你的这段时间，或者是你们还在连接的那段时间，他没有办法掌控你们这段关系，他没有办法掌控你的反应，因为可能你很情绪化。因为我们这边第二张是圣杯皇后逆位，如果他是这个魔术师，他是一个，所以他可能是处女或双子，他会想要掌控一切，他会想要用他的各种他所能做到的方法去掌控这段关系的进展，因为他是魔术师，他会 manipulate， 他会操控，所以这个人或者是你的操控性很强，他或你的操控性很强，让这个被操控的人有感觉到，而导致恐惧。好，这是其中一个讯息。那再来就是说，某一个人很情绪化，导致另外一个人有点害怕，这个对方的情绪不稳定会造成伤害，造成会影响到也影响到自己的情绪，跟造成关系的不稳定性。那 they're waiting for you。其中另外一个讯息是部分1号牌组的朋友，可能你是一个很 attractive 的人，好 beauty， 不管你是男生女生，你可能很帅或很美，很有吸引力，很多人追你，所以对这个断联的这个人，他选择断联，因为他没有办法掌控，他害怕你随时会被抢走，他害怕他没有办法跟别人竞争，他害怕他这个魔术师只剩一根权杖。你看他的钱币，魔术师应该是4个元素都可以掌控，都可以操纵，但是这一张牌魔术师的剑，他的理智，他的杯子，他的钱币全部都掉到河里，不在他的面前，不在他的手上，他只剩一支权杖，所以在这段关系里让他失去了所有的控制感。那也有可能这是你，如果你是很喜欢控制的人，我一再强调，大家在自行对应你是哪一方，这个失去控制感的感觉让他非常的恐惧，让他觉得没有安全感。也有可能因为如果是浪漫情感关系，你是这种很有吸引力的人，会让他充满了，会觉得这段关系没有办法稳定，他可能随时会被抛弃，他在你面前失去了理智，宝剑失去了圣杯，他的杯子不知道要怎么给，他的情感不知道要怎么给，他会隐藏起来。如果他是这种隐士的不随便展露情感的人，还有钱币，可能你们的连接让他有点恐惧，说自己的工作可能有受到影响，自己的情绪受到影响，圣杯情绪受到影响，工作受到影响，或者是这段关系他发现说他需要花很多的时间精力金钱去付出，而他没有掌控力，所以他会害怕。第二个
圣杯女王的逆位，这就是整个是情绪化的牌，就是你们其中有一个人在这段连接里面对感情的不安全感，会有一些会展现这种情绪化，甚至 bipolar， 就是可能会大哭，可能会一直追着对方，联系对方，问对方到底在想什么，或者是会忧郁，就是会因为这段关系把自己搞得很不平稳，情绪不平稳，而让对方感觉到有点害怕跟无法掌控，无法处理跟面对，也有可能是对方没有时间精力去面对这种圣杯皇后逆位的能量场。所以解释牌是 I'm too afraid to talk to you， 这个就是权杖8的逆位，他现在很害怕跟你说话，因为他不想要 trigger 你的情感，你的情绪，他不想要再面对你那种很强烈的感情，很负面的情绪，他不想在电话里听到你哭之类的。这张宝剑4的逆位，他这张宝剑4结合了权杖4，所以这段关系让他觉得很不稳定。宝剑4的逆位代表是没有办法休息。宝剑4的逆位其实通常是好的意涵，就是说你休息完了，你终于可以又重新走出家门，然后重新活动。但是在这边的能量场，我觉得是这个选择断联的人，他觉得在这段关系里面，他的情绪没有办法休息，他常常因为你，不见得只是因为你情绪不稳定而让他，这是其中一个原因。如果某一方情绪不稳定，会让另外一方感到很疲累，感觉生活受到干扰，没有办法有一个稳定的生活的感觉。那另外一个讯息是说，可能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你们可能很有吸引力或怎样，就算他跟你相处起来很开心，可是他随时随地没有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他就要开始担心会不会有别的竞争者想要把你追走之类的，也会让他感觉到这种理智上头脑都没有办法休息，就随时随地都在想你的一个感觉。而让他如果真的是土象星座能量很强的人，他这个 crocodile 鳄鱼在水里，他鳄鱼通常是在一个很平静的河里面或湖里面，但是你的出现，你们的连接会让他感觉如同在海里面生存，他就没有办法躲在水面下慢慢观察跟等待。这个海的波动太强烈，会让他一直干扰这个鳄鱼这种比较喜欢静置的这种能量。你就是你们的连接，让这个人没有办法静置在那边，慢慢的 take their time to think and act， 他们就没有办法去静静的花很长的时间慢慢思考，慢慢观察，然后再慢慢做行动跟做决定，没有办法。你的能量很强。如果你是这个国王，不管你是男生女生，你就是有这种你虽然有点骄傲，自尊心很高，但是你有这种国王的气场。我要什么我就下达指令，想什么就去做，我想要什么就去马上行动达到，拿到它的这种感觉。那对这个比较隐晦的人，就是一个很强的能量场，就像海水碰到我刚刚讲的鳄鱼，然后让鳄鱼都没有，他就没有办法再不动这样子哈。那他这个解释牌是 If I follow you, I could lose everything。如果我跟随你，我会失去所有的东西。这就是他恐惧的地方。你震动了他的世界，他的心智的世界，以及他 physical 三力的世界。底牌是死神牌，但是这个死神牌结合了太阳牌，所以是很我可以说很美妙。它的解释牌是 I lie awake thinking about our future， 这整个就是宝剑4又出现了。你就是常常让他睡不着的那个家伙，他就是常常在睡觉的时候还想着你，然后没办法入睡，想着你们之间的关系未来应该要怎么办。因为为什么他还要这么被你干扰他的睡眠，都已经断联了，还要被你干扰他的睡眠。好了，在你们还连接的时候，他就常常没有办法睡着，想说到底要怎么办，到底要继续连接还是不要继续连接。因为他的理智告诉他应该要断掉这段关系，但是他的感情告诉他，他还是想要看到阳光，因为这是结合太阳牌，这是黎明前的黑暗。所以就算你们现在是断联，他其实还是很想要复联，他其实还是有一线希望可以跟你们继续连接。
如果他没有想要继续连接，他想要真的就不再跟你联络的话，他不会 lie awake thinking about your future。好，这就是为什么你让他就是精神受到干扰。所以他那时候就是因为精神，他真的强烈精神跟他的真实的三力世界都受到干扰，他必须要决定断联。然后另外呢，还有我们看旁边这2张 commitment chasing， 其中有一个人非常非常的需要另外一个人的承诺，其中你们有一方是追的那一方，那我猜是你们是追的那一方，你们一直在追求对方要给你的承诺，不管你们是什么样的关系，大家自行对应。而这种一直，因为他就是需要时间，他就是反应比较慢嘛，他要观察比较久，那你又是比较冲，因为你有母羊的能量，就是那种不一定，你可能不一定有母羊坐在你的星盘，但是你在这段关系里是属于那种很有开创力，很阳性能量，你是拿你的阳性能量出来在追这段关系，你是那个想要这段关系稳定的那个人，因为4，然后你就会一直去行动，去追他，去约出来啊，然后或者是问他的想法呀，然后希望可以他讲点什么，去确保你们这段关系是很稳定的，会继续发展的，不管你们现在是浪漫关系还是只是好朋友还是亲人关系，因为你一直追对方要给你承诺，各式各样的承诺，而让他就是觉得 Oh man, this is not how I work， 就是个性太不同了所以他就是有点退后了好几步。Beauty and distance， 我刚刚有讲，可能你的吸引力让他有一点，也是让他却步的其中一个原因。Distance， 你们部分的朋友可能有远距的问题，因为你们2个直接在不同的城市生活工作，甚至是不同的国家生活工作，而让他也觉得那断联好了，就是不要再联络了，因为可能没有什么发展跟未来，所以他会一直想嘛，他就一直想应该未来要怎么办。我觉得他是有想要解决掉远距的关系，但是很难，因为他现在手上只有一支权杖，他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掉这种远距离的问题。如果你们真的有远距的话，好吗？这边就是他为什么决定断联，好可怜哦。就是他其实是想要继续连接，但是有太多其他的原因，个性上的相处。因为他是那种不喜欢波动的人，那你可能是比较会波动的人。那就算你对他吸引力再强，他还是会把这些事，因为他感觉蛮实际的，他还是会把这些事情考虑进去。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你们还有没有机会再见面。第一张是 The Phoenix 凤凰 New Phase Rekindle Renew Transformation Growth Changed Mind， 很棒。新的章节，重新 rekindle， 重新连接，这边就是讲重新连接，重新燃烧，更新，转变，进化，成长，改变心意。第2个 soulmate， 灵魂伴侣， soul connection， 你们是灵魂的连接，可能前世有的人是前世就已经遇见了，或者是你们的灵魂已经协定好这一世要遇见。Partnership， 伙伴关系 agreement， 同意 soul contract， 你们是有灵魂契约，灵魂合约，但是这边这2张看起来其实有80%到90%的机会你们还会再见面，因为你们这边有讲说其中有一方会转变心意，然后重新连接，但是有的人你们的 soul contract 可能就是真的就只有见这么一次，然后互相 trigger， 互相触动对方去疗愈自己之后，你们的合约可能就完结了有的人部分是这样，但是我刚刚讲的是80%到90%应该还是会再见面。第3张 sunglasses， 太阳眼镜 watching, looking, stalking, gaslighting, perception, focusing out，
部分1号牌组的朋友，你们要再见面，可能还要再等一段时间，因为有的人可能他还是会选择继续观察，对方可能还是选择继续当鳄鱼，然后偷偷的在网路观察你的消息，看你的照片，好吗？就是继续当潜水员的意思。好，那我们的第一个环节到这边结束，接下来我会进入延伸阅读。延伸阅读就是来看说这个人什么时候会联系你，他的下一步举动，再来是你是不是应该要主动联系他，好吗？那如果想要看延伸阅读的朋友，欢迎加入我的会员专区，在这支影片的描述栏里直接有一个加入会员专区的连结。那另外呢，如果没有要看延伸阅读也没有关系，希望今天这个第一环节的资讯有帮助到您，那也希望你喜欢今天的读牌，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把影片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你们的按赞、订阅都是对我最大的鼓励，然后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处跟我们分享你的故事，好吗？那如果另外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LaSocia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也欢迎在 Instagram 上跟我留言互动哟。每次看到大家的互动，我都非常的开心。那如果有个别占卜需求的朋友，也欢迎 email 给我，在影片描述栏里也有我的 email address。那今天谢谢大家，我们延伸阅读见，或者是下一次的下一个读牌主题再见咯，拜拜。好，选择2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绿色、紫绿色的水晶柱，我把它放这边。首先，我们用一张神谕卡以及一张塔罗来看一下你们之间，你和你想的人你和你想的这个人之间的能量场如何？第一个是33号的 Mountain 山，第二个是权杖4。好，2号牌组的朋友。我同时也帮你们抽了代表你们个性的牌，所以左边应该是代表2号牌组朋友的个性能量场，右边是你想的这个人的个性能量场。当然了，我等一下在解牌的时候，如果你有听到觉得这一方面有对应到你的话，那可能你们就在自行把个性能量场对调。那或者另外一个可能性是说，你们两个会有相同类似的个性能量场，有镜射的效应，好吗？好，首先我觉得很神奇的是，代表你们的这张个性能量卡 Black A 黑色的蛋，黑蛋，它是在这个牌卡里属于比较神秘的生物。那根据这个蛋上面的纹路跟 texture 材质，我觉得这是一颗龙蛋，是一个非常珍贵、有灵性、神秘感的蛋，充满了智慧，以及会吸引很多的能量进来的一颗蛋。它就静静的坐在这边，散发它的能量场跟光芒。还有它旁边虽然是黑色的，但是有紫色以及粉红色的色彩在它的 aura 里面。aura 怎么翻译？我们每一个人都有 aura， 我们每一个人的 aura 的色彩都不一样，你的能量色彩，你的 vibration 的色彩。所以2号牌的朋友，你们有这种灵性的特质，并且有一种温柔的特质。你们是坐在那边阴性的能量吸引别人来接近你，你们可能同时很有智慧。你们这种柔和、关怀别人、粉色，你们不是那种别人接近你的时候会觉得别人会很想接近你，为什么？一个是你有神秘感，第二个是你有一种温和的气息，温柔的气息，然后人们很想要去挖掘你的内在有什么，因为光从外在看不见你里面是藏了一些什么，但是一般的人会觉得你应该算是有智慧的人，并且你们在黑暗中发光。所以你2号牌组人，你进入一个领域，你走入一个公众场合的时候，可能很多人会转过来看向你，
因为你的这个频率很高，或者是你这种很神秘的气质，或你的这个整个 aura 的磁场会吸引别人的注目，他们会对你产生好奇跟兴趣。然后你想的这个人他是 Buffalo 水牛，这个水牛它面对着黑色的蛋，这个水牛的背后也充满了紫色以及粉红色的能量，你们之间的能量场也有紫色的能量。水牛它是属于土象的牌，所以你想的这人可能是很土象星座的人，因为他另外一张牌是钱币1，都是土象的能量，所以他可能真的是土象星座，金牛、处女跟摩羯。他除了很脚踏实地，很 grounded， 就是很懂得自己的位置、自己的价值，怎么在这个世界上生活或生存。他是一步一脚印、脚踏实地的人，但是同时他也有一种灵性。他的灵性是那种谦卑的，因为他知道他是人类，他知道他不是神，所以他很敬重。有的人，你想的这人可能有宗教信仰，所以他很敬重神明，很敬重宇宙。如果他是修身心灵的话，不管怎么样，他们都是有一点点尊重命运的安排，尊重神的指示，会照着神给他的指引的方向去走的一个人。然后他们不会太急躁，他们也不会想要一夜致富或成名，因为他们有一种自知之明，知道很多事情都要自己去努力才能得到，才能达成。这是你想的这个人的个性。当然他们的能量很重，比你重。他们是地球人，如果这样讲，他们可能在地球转世过好几次他们的灵魂，所以他们对三灵世界蛮熟悉的，所以他们灵魂有一种沉重的感觉。可是你是一个属于比较灵性的，我们说龙蛋好，所以你可能是你的灵魂不一定只有在地球转世过，你可能在很多其他的维度跟星球维度我终于记得了，谢谢某一个最近有一个观众朋友提醒我 ，dimension 叫维度，然后你们2号牌组的朋友，可能是有的是星际种子，有的是你的灵魂在很多其他的地方转世，不一定是地球，所以你们的这种灵性的特质会比较明显，因为你的灵魂比较轻，你并没有被这种人类的过往累积累世累积的能量让自己变得比较浑浊。同时你们两个是有 telepathical connection， 你们在5D 世界是有连接的，所以如果你们现在是断联的话，我觉得你们两个的第六感都知道你们的故事还没有结束。那有的时候你可能会听到，反正你在生活里，我不想要讲太神叨叨，但是不是神叨叨，就是不是每个人都会有这些经验。就是有的人，如果你是 clear audience， 就是比如说你是有这种神听的能力，比如说你会听到你在做事的时候突然听到一首歌，那这首歌其实是这个人寄给你的，因为他在想你，所以你要去查他的歌词。那或者是有的人是叫 clear gudons 还是什么的，是你可能会突然尝到一个味道，你没有在吃东西，你或者你闻到一个味道什么之类的，都是代表这个人可能在想你。那有的人可能是看到跟这个人他的生日、他的姓名、他从事的公司的名字、他的就是跟这个人有关。当你看到某些事情让你想起这个人，其实有可能是这个人因为他在想你。好，就是 telepathical connection 这种在5D 里面的连接。还有你们另外也有潜意识的知道你们的相遇是注定的，是这种紫色，这种灵性的连接，这种被宇宙指引安排好的连接的相遇。
这个人他还是在望着你，他还是在向着你，他还是觉得好像宇宙要告诉他必须要走向你。那现在如果你们是断联，表示他其实有在默默的观察你，他可能5D 世界里他有给予你一些好的能量，他有在默默的祝福你的意思。这样讲比较 grounded 比较实际一点。那另外我还看到一个讯息是，有的部分朋友你们想的这个人他最近有一点点灵性觉醒，就是他最近才开始意识到你们两个是注定的连结，是宇宙指引的连结，然后意识到你们的连结的重要性。还有一个就是他可能有一点小小的把你放在 pedestal， 就是他有一点很欣赏你的这种智慧跟灵性的特质。他可能就算嘴巴不承认，因为他是很实际的人嘛，他可能嘴巴是不会承认，可是他觉得你的这种灵性的特质，你讲的知识，他很尊重很崇拜，好吗？有点把你当灵性导师，或者是不是这个世界的生物，对他来说你不是这个世界的生物的一个感觉。因为你们之间的能量场抽到山 The Mountain， 山这边有几个含义。这个山里面的黑影，就是有可能对他来说你就是这个山上的黑影，站在光里，那他要一直从远方望着你，朝你的方向走来，但是你很远，你很高，不是很容易就可以走到你的世界。你的世界如同另外的世界。那当然我现在讲的讯息也可能是相反过来，有可能是你觉得它是一个很难达成的一个目标，很难触及到的一个人物，大家再自行对应好吗？所以当你们目前关系的连接就是有一点困难度，有一点遥远，有一点难以达成，有一点难以联络到。我们在山上的联系，我们是没有收讯的嘛，所以你们只能靠5D 的连接。有很多的原因让你们没有办法连接，目前就是在3D世界无法连接，但是你们就只能靠所谓的顶轮、第六感、第3眼这种5D 世界去连接，要爬过千山万水才能到达你的地方的那种感觉。然后也有一种神秘感，有点遥远，所以我刚才会说，你想的这人或你对他是这种把对方摆得高高的，有点崇拜的性质，有点难以去达到你的标准的那种感觉。但是你们有权杖4，所以当你们之前在相处的时候，两个都有一种回到家的感觉，你们互相给对方一种很和谐、很快乐、很安全的一个能量场。你们其实在一起的时候感觉应该是很舒服很开心，就像这个女孩子会带着这个蜜蜂到处跑，然后这个蜜蜂就很乐意被这女生牵着 string attach， 跟着这个女孩子跟她出去玩。所以阴性能量，我觉得大部分2号牌主人应该是阴性能量。你们还有连接的时候，你就常常拉着这个人带他看世界啊，尝一些尝鲜啊，然后这个人可能有点木讷，因为他是水牛，他就是可能不是很会找乐子，就算他找了乐子，应该怎么说？应该说他不太会表达，然后他又很喜欢你，所以他就是很愿意跟着你到处跑。你可能对他来说，跟他在一起你会展现那种活泼的魅力，然后他很愿意，就算他职业上他是一个强者或怎么样，但他都很愿意跟着你，因为他是崇拜你嘛，他是有点小粉丝的感觉。然后你们两个在一起的世界就是这种如同游乐园很甜的感觉。我今天虽然是说我今天是希望是帮任何的关系去读这个断联的讯息，就不只是情感，所以我尽量从各式各样，比如说
朋友或者是亲人的关系去读牌哈。反正不管你们是不是情感关系，你们两个在有连结的时候，都是有一种开心、快乐、稳定、安全感的这个状态，有回到家的感觉。然后你们2号牌组的朋友还抽到钱币4的逆位，所以你也有土象星座在你的星盘。可是钱币4的逆位，我觉得在这边出现代表的是说，因为你这个黑色的蛋，你是只讲真实，你只讲真话，你连白色谎言都不屑去讲。所以当你觉得，因为你觉得在这个人生，你若灵性很高，你可能没有那个人类的概念，觉得需要用谎言包装，或者是用谎言让自己过关或生存，你比较没有这个概念，你觉得讲实话非常重要。你同时也很乐于表达，你愿意表达你的想法、你的知识，所以2号牌的人，你们可能很会写作，很会唱歌，你们甚至很懂得公开演讲，你们很有演讲的。如果你们有演讲的机会，你们可能口条很好，或声音很有磁性，很懂得怎么去讲话，让别人注意听。另外，你们言之有物，所以你们可能很会写作，很会写诗，很会唱歌，所有让你可以表达的技能，你都很乐意去，就是你很有兴趣，所以你们也很喜欢读书，因为你们也喜欢接受知识，所以你们可能是一个老师、心灵导师、教授。你们就算现在没有，但是未来你可能有公开演讲的机会，或者是你在学校的时候有参加过演讲或朗诵比赛。所以对这个人来说，他比较不会表达，而你是很会表达，所以他很喜欢跟你在一起。因为我觉得有一种他看着你表达，他会用那种很欣赏的眼光，很喜欢听你说话的那种感觉。所以因为你的这个个性，这个钱币4逆位在这边，就代表说你不会吝啬传达自己的想法跟知识或自己的资源，你会很大方的去分享你的资源，你不会为了保护自己，或者是说怕自己的好的东西被别人家 copy， 你就不表达。就算别人 copy 你也不 care， 你说没关系，大家就是因为你知道你自己是谁，你讲出来的东西就是你的。要 copy 那就他们去 copy， 他们 copy 也就是代表说他有听到你要传达的讯息了。那这个你想的人呢，他抽到钱币1，这个人也是算很有创造力，他们是因为脚踏实地嘛，他们很愿意一直开拓新的财源，事业上他很乐于付出，他很懂得投资，他很会看投资标的，所以赚钱上应该不是问题，就是他懂得任何投资都要先付出之后才会有收获。但是相同的，他可能在感情关系也会去看，他是愿意承诺的人，但是他会去看这个关系到最后能不能有机会发展，他才会决定要不要付出。所以你这样讲起来可能会觉得怎么有一点现实，可是他是人类，他是在人类世界生活好几世的人，所以他很懂得要做有用的事情跟有用的投资，他就是这个三力世界的游戏他玩的比较熟。但是如果他确认任何的人际关系、事业上，他确认是对他有好处或对双方都有好处，他就会很愿意承诺跟投资，就是这样。他的财富应该蛮稳定的，因为这个金币好大一颗呀。我这边有看到一点魔术师的感觉。然后这个人他很多毛，有没有？这个水牛他很多毛，然后你是蛋，你没有毛。我在讲什么？好，这是 side note， 大家就是听好玩哈。你们可能真的2号牌的朋友是褐色的头发卷发，那有人真的是长卷发，就是你们都总会有一点自然卷。然后你想的这个人
这边虽然看起来他是，我觉得他有的人你们想的是直发，有的人想的是卷发，因为这个手上面的毛是卷的，有一种羽翼的感觉，所以这个人可能很喜欢旅行，很喜欢飞来飞去，然后他的体毛部分朋友你们想的这个人，他的身体上的毛发比较浓厚丰厚，不会有秃头的问题，所以他可能手上的毛发也很厚重，不管他是男生女生，好吗？然后他感觉真的是一个很单纯，他们其实是还蛮 pure 的人。你看这个水牛的眼睛，他有人的眼睛，然后他是很真诚、很诚实。我觉得你想的人是很真诚、很诚实、可靠的一个人。然后他可能都不知道你在想什么，因为你是蛋，你躲在蛋里，蛋没有表情。然后这个女生前提是她也有一点点神秘感，她不是正面面对你。他是有一种回眸看，这可能在你想这个人的印象里，就是这种有点蛊惑、魅惑的感觉。好，那讲到这边，如果有对应的话，就欢迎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哦。接下来我们要看这个人为什么决定断联，他在想什么？好。这就是帮你们抽到的，为什么你们想这个人决定断联？有几个原因，主要2个原因。你们出现2张跟时间有关。Now is not the time. Time, waiting, cycles, moments. 好，我先说这个人他很实际嘛。然后第一张就是宝剑1的逆位。然后呢，这个宝剑1，通常韦特塔罗宝剑1是手上握着这把剑，直立的，然后皇冠穿过那把宝剑，所以代表顶轮被剑刺穿，也就是说思虑很清楚。但是这把剑它是平躺在这个手上，然后顶轮压在这个宝剑上，然后又是逆位。所以这个逆位让我感觉是他对你们的连结有过度思考的情况，有点想太多，反而把事情弄得很复杂，或者其实不需要这么的负面，但是他把你们俩之间想得很负面，因为他各种的条件情况思考下来，我刚刚有说他是要先判断任何的关系或投资会不会有好结果，才决定要不要投资。所以在这边第一张就是宝剑1的逆位，他感觉至少目前这段连结可能没有办法进展。解释牌是 You are wrong， 你是错的。好，这边几个讯息，这个人他对你们的连接恼怒，因为你的出现，你们俩之间的连接可能跟他之前碰到的人际关系都不同，然后所以他不能再用以前的人生经验来判断跟抉择你们的连接怎么发展，所以他有点恼怒，他不知道该怎么决定。然后呢，这个 You are wrong 可以说2个方面，他很怕自己做错决定，然后到后来他会怪自己说我之前做错了决定，我是错的。第2个是你们2个之间可能有说过一些话，有起过一些争执，那这个就很明显的他在说你是错的，但是其实你是对的，因为宝剑1逆位代表的是他拒绝去接受这个真相，你是说真相的人，所以你可能告诉过他可能有一些看不清楚的地方，或他做人处事有哪些不对的地方，他现在在抱怨说你是错的，我才不是这样呢。但他只是不愿意去面对这个真相，但是他潜意识知道你讲的是对的。第2个钱币5，他这个钱币5是一群人在一起修复这个破掉的教堂的彩绘玻璃，所以呢，他另外一个断联的其中的原因跟他的财富有关，他的财库可能有破洞，他的生意上可能有一些问题，
我不知道多大的问题，每个人状况不一样，但是他正在运用他所有的资源跟努力，还有他的亲朋好友一起帮他的忙，或者是他的团队可以帮他的忙，去补这个财库漏洞。第一个是财库漏洞的讯息，他在修补他的财富、他的事业，所以他没有办法去维持这个连接，他没有这个心力，或者是他也会怕说，因为他是很实际的人，他是愿意付出的人，他怕没有办法给你值得的待遇，所以他切断这个连接。第二个是，这也可以说他本身对自己的不满意、不自信，这是他自己需要疗愈的一个问题。不管他外在看起来多厉害、多棒，他的内在都是一种缺乏感非常的严重，没有安全感。他的这个内心的教堂是破的，所以他随时都有风雪飘入他的内心里面。他在这个三力世界感觉是没有安全感的，不管他赚的再多，他觉得都是破的，就是有一种不满足感。解释牌是 I am coming trust， 这个是这就是宝剑一吗？又是宝剑一 OK， 好，所以如果这张代表宝剑一，他说相信我，我正在来的路上。我觉得他可能他想的很复杂，对不对？但是他把主要不能跟你连接的原因归咎在三力世界的不满足，所以他是有一点是说，我刚刚是不是有说时间是一个重点？他会说，等我把这个财库修补好，或等我把我自己的自信修补好之后，我就会来了，请相信我。然后这张呢 ，The Devil 恶魔牌，那这边的恶魔牌是结合了教皇。所以另外一个他断联的原因他的解释牌就直接说 Now is not the time， 现在不是时候。为什么？他除了觉得自己的财库可能还不够充分，自己的安全感不够强烈之外，对自己还不满嘛。第二个是可能因为这些种种的原因，让他在你们遇见的时候，他还不想定下来，还不想要给予承诺。不管他是不是传统的人，他断联都是因为他不想要被锁住。好，那不想要被锁住，一个是当然就是他觉得自己的经济状况还不够好，不够好到他可以，如果你们是情感关系，就是他还不够好到可以有另一半因为他可能有另一半就决定接下来要走向结婚，那可能他就是因为很认真很 serious， 所以他不随便定下来。第二个，如果你们是其他的关系的话，那就是其他关系应该要怎么解释？他就是不想被锁住的感觉，不想要有任何的情感的牵扯，因为我觉得你们的连结对他来说，他都是要，不管你们是什么样的连结，他都要付出时间跟金钱，就是三力世界的物质，他都要付出。那他觉得他没有办法，他的状况不够好，没有办法在你们这段人际关系里面付出的够多。你可能没有要求他要这样付出，可是他自己要求自己，所以他切断了。因为现在对他来说还不是时候维持这个连接。底牌是钱币石的逆位，又是一个他这钱币石结合宝剑石，所以他自己的功课还蛮重要的，就是他其实他真的很追求财富，然后他真的觉得自己财富还不够多到他可以维持这段关系。再来就是他还没有要追求钱币石的这种稳定感，一个是自己的不自信，觉得没有办法达成钱币石这种家庭和乐融融的稳定感。第二个是他的解释牌 Let me have you 跟 Ace of Wands 权杖一 Let me have you 感觉是权杖七或圣杯七。另外还有一个讯息就是这个人玩心还有一点重，他还没有全力的去达到钱币石，就是因为他其实潜意识还不想，他会有财库漏洞，可能就是因为他可能还有很多的玩乐的东西要花钱，他可能喜欢旅游，我刚刚有说他可能想要多跟不同的人交往，他可能有很多活动想要参与，
所以他并没有想要定下来的感觉。那如果你们现在想的是情感关系、浪漫关系的话，这个人他另外一个断联的原因就是他觉得你是值得稳定交往的对象，但是他还不想要稳定哈。第一个讯息，但是每次看到你跟你连接的时候，都想要你，就是想要得到你，想要有亲密关系，可是他知道你是需要稳定关系的人，所以他只好切断这个连接，因为他知道你不是这种随便玩一玩就可以的人，但是他又很想要跟你有亲密接触，那他只好就是直接都不联系，切断这个诱惑感哈。The devil 也是代表一种你们两个关系里面的诱惑，然后他要切断，不然他会很痛苦，因为他也不想要太自私嘛，就是又可以得到你，然后又不给你稳定关系，对你不公平，所以他就切断。如果有不是浪漫关系，不是问浪漫关系的朋友，我很好奇你们问的是什么样的关系，因为你们的这个连接是跟财务有关，跟承诺有关。我不知道是不是投资者、合伙人，他不跟你合伙，就是因为他觉得自己就是大家自行把我刚刚的讯息对应到你们的连接里面。好，为什么我刚刚说其中一个断联，就是因为他很想玩，因为这边有2张 ecstasy, chasing thrills, excitement, good time， 他还想要有这种自由自在、追寻刺激感、就是那种 excitement， 那种很兴奋的欢乐时光。longing 就是渴望 craving, aching, wanting， 这边可以说他还渴望这种新鲜感、刺激感，但是也是代表我刚刚有讲他渴望你，但是他知道你不会答应这种很轻松 without string attached 的关系，就是你不是那种你不会接受这种 situationship， 但是他又很想要你，那他只好切断关系。conflict 冲突 clashing differences incompatibility， 他有思考嘛，因为你是如神般的存在开玩笑，就是他觉得你们俩是不同世界，但是他没有去看到说，他之前没有看到说你们其实2个是相同的，你们都是很有灵性的，很有第六感直觉能力的，只是说你可能表现的比较明显，他是比较不明显，但是他可能觉得他是很务实的人，你是有一点活在云端中的人，有的人可能活在云端中，有没有？所以他觉得你们可能会不协调，因为他很爱思考，他都会用世俗观念去考虑这段关系能不能继续下去，那他就考虑决定结果是他自己脑袋开会完，然后说你们2个可能不适合。time 时间 waiting cycles moment， 这我刚刚讲了，现在不是就是不是继续跟你联系的时候，因为他很怕继续联系他没有办法 control 未来会变成什么样子。好，接下来我们来看那2号牌的朋友跟你们想的还有机会见面吗？3张 Hand of Cards， Take a chance, risk, being strategic, options, not showing hand, gambling。 第2张 I like you， 我喜欢你， Someone likes you， Romance is blooming， Fun flirting, want to date。 很明显还是有机会见面啊。 Girl with a snake， 有蛇的女孩。 Empath and narcissist paradigm, being charmed or used, enable, boundaries。 好，你们第1张 Hands of Cards， 一手好牌你或者是他，应该是你想的这个人，他现在正在准备一手好牌，那对这段连结他是有想要继续，想要 take a chance， 想要抓住这个机会试试看，但是他们是很逻辑性的在思考要怎么样可以秀一手好牌，不会让自己输太惨，又会让你再度接受他，所以他们有一点神秘感。你们的连结要不要继续下去，对这个人来说是一个 gambling， 可能对你来说也是，不管你们是不是浪漫关系。
那第二张 I like you 我喜欢你，如果是浪漫情感关系，就是很明显的这个人还是很喜欢你，所以他是这种浪漫的情愫还是存在，所以可能接下来他们会来跟你约会，邀请你出去，然后跟你有这种不是暧昧，就是互相 flirting 互相诱惑享受这种约会的浪漫的感觉。如果不是浪漫情感关系，那就是说你们的关系，你们的连结可能跟生意有关啊，或者是你们只是朋友的话，你们都还是互相喜欢这个友谊的存在，所以还是有机会互相约出去，然后聊天那种感觉，好不好？但是这个人就是比较保护自己，所以他们就是不太想要输，可能没面子啦，就是他不做没把握的事啊，所以他喜欢你到愿意做没把握的事，就是愿意赌博，但是还是要很聪明的用算的方式去赌博。第三章就比较有意思了 ，Girl with a Snake。你们这段连接可能还会再见面，但是见面之后要记得，如果2号牌组的人，你们是比较 empath， 你们是比较愿意付出、很有同理心的人，这个人他比较实际，那比较实际负面的讲法就是他们会最后的决定都是为了自己。虽然这边有写 narcissist， 可能有些部分的朋友你们要注意一下，这个人是不是有自恋症患者的人的一些习性就什么事都是为了自己好。那如果没那么严重的话，就是代表说这个人因为他很实际，他很多事情都是为了自己做决定，他比较不会为了别人。那你们再度见面的时候，你要去观察他是不是还是这样，然后你要把你的界限制定好，不能再让他去予取予求，或者是践踏你的同理心的这个好的性格，好吗？就是你要保护自己啦。好，那接下来我们的 YouTube 第一个环节就在这边结束，希望这个讯息能够帮助到大家。然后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延伸阅读单元，延伸阅读单元要来看这个人接下来对你的行动是什么，他什么时候会来联系你，那你是不是应该主动联系他？所以如果想要听延伸阅读的话，就欢迎加入我的会员专区，在这支影片描述栏里有加入会员专区的连结。那如果没有要进入延伸阅读，那就在这边谢谢大家的收看，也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也欢迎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然后呢，也可以在留言处分享你的故事，我非常喜欢看见大家分享自己的故事，谢谢你们。然后也欢迎追踪我的 Instagram 老 Saucy Indigo， 在上面我会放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如果有个别占卜需求的朋友，也欢迎 email 给我，在描述栏里有我的 email address。今天谢谢大家，祝福你们，那我们下次再见，或者是延伸阅读见咯，拜拜。好，选择3号牌组的朋友，你们选的是这一颗彩虹色的水晶，我把它放这边。首先我们用一张塔罗跟一张神谕卡来看你跟你想的这个人目前你们之间的能量场如何。第一张是15号的 Shape Shifter 变形者，第二张是 The High Priestess 的逆位，女祭司的逆位。好，3号牌组的朋友，中间这2张代表了你跟你现在断联的这个人目前之间的能量场。这边应该是属于3号牌组你们的个性能量，这边是属于你想的人的个性能量，但是当我在解牌的时候，有的时候有可能能量会调换，所以大家在听的时候再自行对应好吗？你们很神奇的是，你们之间的能量场抽到了这个15号的 Shapeshifter 变形者，然后15号在维特塔罗里就是恶魔牌。你想的这个人他的个性就抽到恶魔牌，但是是逆位的，也是15号，所以15在你们的这段关系里面是一个关键的数字。然后你们第2张这张抽的是2号的女祭司的逆位，所以2号生命灵数，你跟这个人的生命灵数可能是12456，12456是你们的生命灵数。
或者有的人认识了2年2个月，有的人认识了15个月，有的人甚至认识了5年或6年，有的人认识4到6年，这是我听到的。你们的个性牌卡都抽到了火象能量的牌，代表你的个性这张是 Cobra 眼镜蛇，你的想的人的个性是狼蛛 Tarantula。 你们都有一个灵性的层面，你们都有灵性层面跟身心灵相关的智慧，但是你们的整个表达方式完全不一样。你想的这个人他是属于更平和，更聆听他的直觉，不太会去争辩，不太会去争是非或一定要赢。但是第3号牌的朋友，你们是属于这种很喜欢表达你的智慧、你的知识、你的意见，而且有点倾向于你一定要让大家认可你的智慧。所以有的时候3号牌的人可能会陷入一些争端，因为你们有倾向想要赢得任何的争论，而当你通常都会赢得争论，你都是对的，但是你表面上赢了这些对话，但是内心你知道你却有的时候会因此推走一些人，这些人可能是朋友、亲人，或者是你工作的伙伴。你想的这个人他是属于比较平稳的，比较平静的，默默追求自己的知识的，他不见得一定要别人去理解他或同意他。恶魔牌的逆位代表的是他们真的是属于不太在乎三力世界的规范规则，或者不太在乎功成名就，他们追求的是一种灵性上的成长，做自己真心喜欢的事情，然后是靠着自己的感觉做事跟做决定。所以在事业上他们可能不是那么特别的有成就，因为他不在乎一般世俗观念的阶级或每个月要赚多少，他投入的是他觉得对自己的身心灵有成长或他有热情的事物上面，而且他也不喜欢世俗的束缚。这个人有可能是6月生、1月生，所以他有可能是有摩羯座在他的星盘里，或者是双子座在他的星盘里。1月生、5月生、6月生，所以有可能有金牛座在他的星盘。另外他也有火象星座在他的星盘，狮子、射手以及牡羊。那你的话，你也有火象在你的星盘，狮子、射手、牡羊，以及风象星座在你的星盘。你们的逻辑蛮强的，很会思考，可能有很多的知识，但是也是有点好辩，喜欢争论。那风象就是双子、水瓶跟天平。那你们之间的能量场，你们2个都是属于还蛮听直觉，但是你想的这人他更倾听他的直觉，但是你们之间的联系让你们双方都失去了对直觉的，因为你们的女祭司是逆位，所以你们有一种好像突然不知道该怎么做，不知道该怎么处理，有点没有办法再聆听直觉，因为你们有太多的，你们的这段连结让这个人他的魔鬼牌的逆位变成正位，也就是说不管你们是浪漫情感关系还是朋友关系还是亲人关系，你们俩之间的连结都牵扯了一些世俗的东西。有可能是，如果是浪漫关系，可能是欲望，想要对方的这个欲望。那如果是，也有可能，不管你是浪漫关系还是一般的朋友的关系或合伙的关系，你们可能有金钱上的牵扯。那因为有这些三力世俗世界的这些牵扯，而导致你们没有办法完全只倾听直觉来决定该怎么处理这段连接。你们变得有一点跟你的高我失去了联系，或你的指导灵失去了联系。这张的 Shapeshifter是一种很流动的一个能量场，有2个讯息。第一个讯息是说，你们2个在相处面对这段关系的时候，你们都并没有用真实的自己来面对这段关系。你们其中有一个人会戴着面具或装成某一个样子来跟另外一个人
应对。那也有可能就是你们两个人都是有这种为了要得到什么，可能是得到对方的喜欢，或者是为了要希望对方能够投资或怎么样的，因为一些欲望而戴上面具跟对方相处。但是我不知道这会不会比较是你会戴面具跟对方相处，因为你想的这个人他是魔鬼牌的逆位，所以一般来说你想的这个人不太喜欢，他们应该是喜欢做自己，用真实的面貌跟任何人相处。 Cobra 这边有一种观察者伺机而动的能量场，你们都可以是属于有热情的性格，你们都是那种看到自己想要的东西都会去追求去行动，你们的底轮跟太阳神经丛很发达。但是我觉得 Cobra 的能量可能比狼蛛强，因为狼蛛这样比起来应该是眼镜蛇比狼蛛快，而眼镜蛇可以，你们几乎势力相当，但是我还是觉得眼镜蛇可能比较容易打赢狼蛛。所以我不知道你们之间的争执是否就是之前可能有起争执，或者是某一个人不信任对方，因为觉得对方一直在他的面貌一直不停的流动，所以大家可以自行对应，就是你还是你觉得你想的这个人的面貌一直不停的流动，让你搞不清楚对方到底是什么样的人，然后你有点不信任对方，或者是没有办法安心的连接这段关系。那第二个讯息就是你们现在目前的连接并没有 set in stone， 就是说就算你们现在是断联，但是并没有代表一定就永远都不会联系，就是你们之间的能量场还是流动的，还是有可能会导向任何不同的结果，是可以转变的。讲到这边如果有对应的话，欢迎继续听下去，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跳出去重新选一副牌哟。还有再来好，我补充一个讯息，女祭司的逆位除了代表你们两个因为这段连结有点没有办法运用直觉来处理之外，也代表的是说你们可能之间强烈的热情，而让自己变得不再那么的冷面，不再那么的冰山，而愿意去展现自己的热情给对方看，而很期待这段连结跟对方见面之类的，这是第二个讯息。但是你们的沟通上蓝色需要加强，因为你们都是用红色底轮在处理事情，你们都是用一种冲动在处理事情，你们的连结让你们两个没有办法去静静的安静下来思考好，再去做反应或再去做沟通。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你想的这个人为什么决定断联。牌组3的朋友，为什么你想的这个人会断联能量场非常的压力很大，这个人他给自己的压力很大，这个人因为意识到了某一些事情，而让他反而无法举步向前，无法行动或行动延迟。你们的见面，你们的相遇可能是一个让他很惊讶的事件，可能对你也很惊讶，是一个没有预期的会面。另外你们的接触跟相处让这个人开始有一个新的审视 perspective better off happiness clear head space。 第二章 depth 深度 awareness importance value， 我觉得你们的连结让这个人有一点开始看清楚他要的东西是什么，然后你让他觉得想要追求一种幸福。这个 depth 深度可能代表你们之间的连结是充满了深度，让这个人开始感觉到你们的连结跟一般的连结都不一样，然后是有价值的，是应该要继续去深刻的经营的。当然这个能量场也有可能是对应到你可能也有这样的感觉。那另外这2张牌也有可能代表说你们的相遇跟连结让这个人重新思考自己的人生方向，
有一个新的角度去看他的人生，接下来应该要怎么走，然后你们的连接让他开始更深刻的去看说自己的价值在哪里，自己做的事情的价值在哪里，应该要做什么样的事情才能让自己的人生更有价值，并且可以往幸福的方向走。就是因为他现在想很多，你们中间这一张是权杖十，但是这一张权杖十结合了钱币十，也就是说他想要追求一种幸福感，他想要追求成家立业跟家人在一起的幸福感，不管他是男生还是女生。一个是他想要为自己建造一个幸福的人生，第二个是他可能因为你想要跟你建造一个幸福的人生。那如果你们不是情感关系的话，那就是他想要跟你有一个很长久的友情，或你们是亲人的话，他其实是想要创造一个很美好的家。但是因为他给自己的压力太大，他想要创造这个美好的家，所以是权杖十，他背负了所有的杖子在自己的背后，他把所有的责任都揽在自己的身上，他忘记要去沟通说，其实创造一个幸福的家不是只有他的责任，其实是可以透过跟你的沟通去想出一个办法，两个一起努力创造一个美好的家。这张的解释牌是 I want a fresh start with you， 这可以是宝剑一，也可以是权杖一，好吗？他想要有一个崭新的新鲜的开始，跟你有一个崭新的开始。你们的第一张是权杖一的逆位，所以他其实一直都很想要展开一个新关系，但是他没有，他迟疑了，他想却没有行动。还有你们有很强烈的，如果你们是情感关系的话，你们有很强烈的性吸引力，对他来说你非常有吸引力，对他来说他很想要拥有你，你们的关系给他有一种春天的感觉，有一种他想要过更棒的生活，创造更好的人生的感觉，但是他没有跟你展开关系。为什么？ Think before you act， 因为他想太多他觉得应该要先好好思考，每一件事情细节都想好了，再来提出要不要展开一个新关系。而这个提出要不要展开新关系一直都没有，他都一直没有行动，他都一直没有沟通，因为他一直觉得 think before you act, think before you act, so he never or she never acts。 但是也有可能是他觉得你一直没有跟他提出来要展开一个新关系，要展开一段关系，因为你一直想太多。我没有说你是宝剑五嘛，因为你想要赢，你不想要有输的局面，所以你就一直很计划、很思考，而导致行动迟缓，一直没有提出来说要不要跟你在一起，或者是要不要跟你合伙做某些事情。因为这种一直不迟来的承诺、迟来的提议，让这个人想要断联。大家可以自行对应。这个人总之他都是想要一个美满家庭的感觉，但是这个美满的家庭让他压力沉重，但是他因为很想要跟你有一个关系，所以他压力沉重。第一个是他觉得无所谓 because I want a fresh start with you， 可是他最后一张却是塔牌，塔牌是16号，16号就是15号恶魔牌的下一张。很奇妙吧？你们之间一定有争执，你们之间一定有这个，他可能想要一个稳定关系，或你想要一个稳定关系，但是没有讨论好，因为有一个人不愿意展开，所以有了争执之后，塔牌嘣，你们的关系就决裂了，就断联了。塔牌是恶魔牌的下一张，也就是说你们在恶魔牌的这个阶段没有处理好，因为有太多自己的欲望跟想法，没有办法跳脱出来这种世俗的欲望，走到更高的层次去跟对方协调沟通，而导致争端，而导致塔牌的能量的出现，被雷击中，损坏了你们的关系。解释牌是 maybe 也许，还有权杖8 I want you， 我想要你。所以我才会说，如果你们是算情感关系的话，你们之间有很强烈的就是这种性吸引力。塔牌也可以算是一种权杖1的感觉，是一种很强烈性吸引力的感觉。然后
你们很想要对方，恶魔牌嘛，很想要对方，但是又没有办法成功的协调好该要怎么往下一步走，所以就造成了决裂。那这个人他也有一点 maybe 就是也许我想要跟你组建家庭，或也许我真的很想要你。他的这个也许就是因为如果他是想太多的那个人，那就是因为他想的太多而导致你们的关系的决裂。你们这张底牌是圣杯八的逆位，圣杯八的逆位它这边结合了钱币八，所以就是有一种他不想离开你，但是他也不想要经营。那我听到另外讯息，有可能是你不想离开他，但是你也不想要付出精力去经营这段关系。这个我希望大家可以在留言处跟我说，你们是对应到哪一方？你们其中有一方就是这种很受对方的吸引，很想要展开，但是却又不行动，然后又不离开，但是又不承诺，而导致这段关系的断联。这个解释牌是 You already know， 你已经知道了。然后10 You are my everything， 你看钱币10又出现了，这应该是圣杯10，钱币10或圣杯10。所以为什么他决定断联？你已经知道了，你知道为什么断联。You are my everything， 因为你是我的所有。可能这个人大部分的应该是说你想的这个人他想要稳定的关系，可是你不能给，所以就断联了。那也有可能这个能量是相反，好吗？我们这边 resistance 抗拒 secret admirer suppressing timid 神秘的爱慕者仰慕者，然后他在压抑自己想要联系的这个感觉 timid 有点害羞。第二张 influences 影响 attachment third parties peers attachment 就是一种困在一起，不是困住，绑在一起的一个第三方的能量。它断联这边就是也是两方的可能性。它断联有可能是说，因为你都不说嘛，你都一直去抗拒跟他表达你的情感，所以他断联。然后当然还有一些，因为他对你的不满，对你们连结的不满，可能有一些第三方的评论或压力，导致他决定断联。那这个也有可能是说，他断联是因为他必须要抑制这个很想要你，因为他知道一个是他不能给你承诺，或者是因为你不给他承诺，所以他必须要克制自己去联系你。那他只能默默的爱着你，这样。我这边有看到他 You're my everything， 你是他的 everything。然后 influences 就是不管是什么样的情况，都是有一个第三方的人或事件影响着你们之间的连结，他必须要断联，所以决定断联。那这张塔牌有可能是说，也有讲到是你们的这个争吵跟断联是因为第三方的原因。有一些人可能是远距的关系，没有办法继续下去，所以必须要断联。有一些有可能是真的是你们旁边有人在那边讲话什么的影响，导致你们会吵架而断联。我们接下来看你想的这人，你们会不会再见面？我要补充一下，这个权杖一逆位跟这个塔牌我觉得另外还有一个讯息就是说，这个人一直想要，因为他知道你们可能不能在一起，所以他要压抑这种对你的亲密关系方面的欲望，他必须要压抑，所以要断联。因为如果他知道他没有办法给你承诺，或没有办法跟你在一起，却又一直跟你见面的话，一直跟你联系的话，他会没有办法抑制住他的这种冲动，因为他很想要你。I want you 这边已经很明显了。好，这是其中另外一个讯息。那你们会不会再见面呢？我们看一下 Lightning 塔牌的能量又出现了 Sudden change, shocking news, surprise, epiphany, upheaval, transformation。 这个人有可能会在你不预期的时候突然跟你联系，突然出现，因为他突然得到了一个灵感。你们第二张竟然是 Twin Flames 双生火焰，阴跟阳Zen, balance, union, duality, coupling, complete each other。
所以可能少部分3号牌组的朋友，你跟这个人是属于双生火焰的议题跟连接，但是不是所有人哈。双生火焰的出现不代表你一定是双生火焰，也有可能代表的是说你们两个是所谓业力的连接，所以你们两个有很强烈的吸引力，如同双生火焰般那种强烈的吸引力，那种没有办法随意就忘记对方的吸引力，好吗？然后也代表是你们两个之间有镜面的效应，就是你们的成长过程很相似，甚至是一样，或者是你们的做的行业可能不一定是一样，但是你们的想法、你们经历的事件可能都有相同之处。那这边这张又是 Union， 就是会有一个突然的重新联系 Abundance， Keep a positive mindset, manifest exactly what you want.Gratitude, bliss。 如果你还期待跟这个人见面的话，你呢，这张卡是说你现在已经知道有机会见面，对不对？不要一直去思考太多，不要一直，因为你思考太多其实会最后想成一种能量场，会变得比较负面一点。每天一直想说什么时候他会来联系你，什么时候会见面的话，这样就会变得很负面。所以你把你的注意力转移到创造自己的丰盛上面。当然这就是老掉牙的建议，但是就是真正你要怎么样让自己提高能量场跟频率，真的就是 focus 在怎么样让自己过得更好、更亮丽、更丰盛上面。然后呢，用这种很正向的能量场跟 mindset， 就是想法去过你的生活，对你的生活充满了感激。你如果真的想跟他见面，用这种正向的想法去想说，相信一定会见到，而且在见面的时候绝对是一个很好的连结，他也是已经疗愈好才回来见你的这种感觉的话，你们就会再见面，好吗？基本上3组牌都是会再见面，然后但是你们的状态稍有不一样，而且现在是水逆，水逆就是更容易跟过去的人见面的一个时间。好，那我们现在 YouTube 的第一个环节就到这边结束啦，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读牌。那我们接下来要进入延伸阅读单元，在延伸阅读单元我们会来看这个人什么时候来联系你，以及你是否应该先联系这个人。那如果没有要进入延伸单元的朋友，那就感谢你们今天的收看，欢迎在这支影片按赞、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然后也欢迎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来读牌，也欢迎在留言处分享你的故事给大家。另外也可以追踪我的 Instagram Associate Indigo， 在上面我会 po 每周塔罗运势以及不定期不同主题的塔罗运势。那如果有个别占卜需求的朋友可以 email 给我，在描述栏里有我的 email address。那如果你想要看延伸阅读单元，可以加入我的会员专区，在这个描述栏里也有直接加入我会员专区的连结，好吗？希望今天的读牌有帮助到大家，那祝福你们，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